今天挑战68抽恶魔喵妮。我一直以为能抽的艾比就只有这里的，没想到热销这里还有。以前我抽了惊雷、西利亚斯和针叶螳螂，剩下恶魔喵妮和花里朵我没抽，我还以为这个下架了。保底90的话，那就威克68。OK 呀，威克68，没想到还送了点蛋币。那接下来应该干什么呢？是铁粉就3秒回答我要干什么，那肯定就是抽东西前的一套欧气小连招了。来踩来踩来踩！我们这群小蛋仔，求求喵妮快出来，最好还能出个彩，尽量单发就出来。全程败3败，蛋币剩几百，易的是单抽彩，难的是出不来。这么欧气的小懒，不值得大家点个关注吗？欧气小连招已完成，直接开抽，60蛋币抽一次，对于我这种微氪玩家来说还能接受。第一抽就得了个纤维，出师不利。接下来看第二抽还是不行，我怎么突然感觉有一种不祥的预感？不会让我保底吧？快点欧皇附体，这里稍微快一点。刚开始我感觉威克68抽到是没问题的，毕竟我欧皇小懒基本上都不会保底。这时候还有300多蛋币了，还能抽4次，一定要中啊！出来吧，恶魔喵妮，让我带你回家吧！最后2次机会，给我出！怎么还不出最后一次？给我出！哇，居然还真出来了！威克68最后一抽出的，跟我想象中差不多哈。我们去看一下资质。如果资质85分以上还是不错的哈，来见证奇迹的时刻到了，我们看一下他的资质。不敢睁开眼，希望是我的幻觉。我勒个豆，怎么我抽的总是80多分左右？大家觉得这个喵妮还能养吗？肯定是不能变采光了。虽然68出了，但是资质略微不足哈。